监视器画面拍下，不少人聚集在人行道等红灯，有2位男子路过，突然从天而降几片瓷砖，戴帽子的男子被砸中头，吓得蹲下。民众听到声响，纷纷抬头往上看。几位消防人员到场，把一部分人行道围起封锁线，上头还贴着“小心掉落物”的标语。但就在百货商圈附近，人来人往的，有些民众还搞不清楚发生什么事。打到人，是因为台风吗？我觉得应该要摆一个就是明示的看板，会比较明确一点。所以这样都没有摆看板，大家都不知道。大家不知道，但会觉得很可怕，因为你不会完全一直看上面的东西。因为如果知道它有瓷砖脱落的部分的话，可能就会特别注意这个路段，或者是可能会宁愿走外面一点，就不会在这边走，就是不会走这个危险的地方。这栋大楼就位在台北市南京西路中山捷运站旁。4日傍晚，大楼外墙的瓷砖无预警从高处掉落，正好底下一位60多岁男子路过，不幸被砸伤。还好他意识清楚，头部些微红肿，立刻送医治疗。警消到场也联系管委会处理，加强巡查。有剥落啊，他要赶快报告总干事，请总干事来处理。有打到人吗？有啊，有叫总干事有去跟管区讲啊，管区有人来讲，总干事说他明天会来处理。正值周末时间，逛街民众多，而台风轩兰诺带来的外围环流，北市达到5级阵风，强风吹拂导致瓷砖掉落，这回已经意外砸伤人。要是不赶紧处理，就怕下次后果更严重。TVBS 新闻傅定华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